那么刚好讲到海洋和日本，海洋和中国的差别，海洋然后从大航海时代传来西方的力量来到了日本，海洋的力量来到了中国，但是这两个国家采取了不同的制度，也同样先锁国然后再开放。锁国，日本的锁国心态和中国锁国心态不一样，开放的时候日本的开放心态和中国开放心态也不一样。那日本呢、啊、马上就接受了开国以后把锁国打开了，马上就接受现代化。因为发哥再讲一次，再复习一次，因为日本在历史上很乐于学习，很乐于接受外来，接受外来文化他的国家就进步，他的历史经验。中国不愿意，中国永远我是老大，在我外面的就是蚂蚁，红头发叫做红毛欢啊，白头发叫白毛欢，反正不是和我不一样的，不是在中国一样的就是欢，这是中国。被人家打得鼻青脸肿了，还说我被欢打了，这就决定了日本快速的近代化。而中国呢，是要被打到趴在地上已经没办法了，才开始勉强去近代化，那已经晚了一个世纪了。好，这个发展的结果，不同发展结果，亚洲的局势改变了。日本快速的接受现代化，三代化、现代化、现代化、现代化，然后日本开始觉得，我到底是亚洲还是欧洲？你说我是亚洲，亚洲其他国家都这么落伍，我现在学习欧洲，脱亚入欧的结果，我的衣服头发，我头发已经留海卡拉，啊。已经留那个海卡拉，你听过？哈啊，那个这个老一辈讲了，留了海卡拉，海卡拉你闻了。还有讲更新潮的发型叫 old back， old back 是什么？ old back， 把头发拿着头发梳得油油亮亮，通通往后面梳叫 old back， 叫做 old back。什么都是学西方了。那我们现在日本穿着、讲话、吃的东西、坐的汽车，什么东西全部都是和西欧一样。和亚洲和中国完全不一样，旁边中国完全不一样，和韩国，韩国更落伍。我怎么是亚洲呢？所以日本人觉得我不是亚洲啊，我不是东洋啊。位置上虽然在东洋，但是刚刚不讲过了，日本一直认为它是东洋的高地啊，离开东洋的本地的外面的地区啊。所以当时日本就产生了两个矛盾的理论，一个就是呢，明治维新开始的时候，福泽谕吉讲的要脱亚入欧，脱离在亚洲呢，入到欧洲的近代文明。所谓脱亚入欧的亚是什么？你知道吗？不是亚洲啊，当时还没有亚洲的名字。脱亚入欧的亚就是中国啦，脱亚入欧就是把中国的东西通通丢掉了，日本一千年来从中国学的那套东西不用、不适用了啦，淡掉了。赶快学西欧的了，一方面要脱亚，但是他不断的学习欧洲的技巧进来以后，他发现我的骨子里面明明就是还用汉字啊，我脱得掉吗？他又产生了另外一种想法，什么？我要入亚。入亚是什么？好，我已经离开亚洲，学了西方所有的科技，所有的军事什么都是西欧的。好，现在我回了亚洲，我当亚洲的老大。所以日本明治维新有开始想要当亚洲的老大，结果他真的牡丹社出兵，接着甲午战争、日俄战争、第一次世界大战，每一场战争他都把亚洲国家打得东倒西歪。他不但把亚洲国家打得东倒西歪，他把俄国也打得东倒西歪。那第一次世界大战把德国最强的欧洲的陆军在胶州湾也整个把它消灭掉，日本开始呢由脱亚到入亚，要当亚洲的老大呢，越来越膨胀，越来越膨胀，越来越膨胀，膨胀，结果什么？开始走入军国主义啊，亚洲都得听我的，所以他就画了一个大动亚工农圈，很好听，就是我要联合结合所有的亚洲的黄种人，打败西洋的白种人的殖民政策。他用这个冠冕堂皇的话，他事实上对亚洲其他国家来讲
我虽然很衰弱，已经被西洋人打得鼻青脸肿，你再加入来打我，你也是流氓嘛，你也是侵略嘛。所以路亚变成新亚，变成什么侵亚，侵略亚洲。侵略亚洲的结果怎么样呢？就碰到了另外一个老大，这个老大呢叫做美国。美国本来是老二，是英国的老二，但是美国的力量越来越强大呢，他已经强过他的哥哥了，美国变老大了。他在太平洋的势力尤其占据马菲律宾以后，今嘛是我老大呀、啊、日本你也是要当老大，没啦，没今嘛卖小趴啦，来讲一下哦，讲好好势。美国就找日本在哪里签订的重要的合约呢，叫做华盛顿合约，到华盛顿 DC 美国的首都去签。好，这次是美国当老大，说好嘛，我们各自得各自的好处啊，但是呢你也不要太过分了，东太平洋归我美国的，菲律宾以东全部是我的啊，台湾以西归你日本的啊，西太平洋归你的，东太平洋归我美国的。但是呢美国又给他一个条件，你西太平洋你不能够说我把西太平洋势力化给你啊，你不要因为这样子你就可以到处去侵略人家，这个满洲这块你不要动。为什么满洲那块不要动？我老大介意的啊，我美国介意的啊，我跟俄罗斯，我跟苏俄讲好的、啊、这间是我要开酒店的呢，这间你也给我订单呢，这间是开金钱豹的黄金地段呢啊，这将来是台中的这个金华区呢，这地你也给我订单，全都可以啊，美国人说日本说好好好，但是起码吃饱的讲好啊，东太平洋是你美国的，西太平洋是我日本的，我日本不是 Kimo 就败吗？东太平洋就占了三分之二，而且东太平洋、菲律宾、马来西亚、啊、印度尼西亚、中南半岛，包括印度洋那边，上好康的你拢可以啊。啊，给我一小块那个西太平洋，西太平洋就包括我日本、琉球、台湾，这本来就我的。啊，满洲一定是上大地，你讲未使改紧张。啊，日本当然未用啊，未用就安怎？未用就去占领满洲啊。出兵占领满洲，先占先赢啊！所以日本就占领了。所以很多人搞不清楚，第二次世界大战，美国和日本为什么会打仗啊？咱敢来讲哦，日本为什么和中国打仗啊？老实讲啊，当时的中国也不想和日本打仗啊，也知道打不过啊。那为什么满洲的时候，那个时候叫不抵抗主义？蒋介石心里面并没有很肯定认为满洲是他的，你知道吗？你以为他真的认为满洲是他的吗？他知道满洲是张作霖的、啊、所以才不抵抗啊，怕嘛怕不赢啦，啊以为这样没多啦，啊只要不要从满洲打到长城华北来就好了，蒋介石是这样思考的，跟你讲。但是张学良不是这样想啊，张学良满洲还是我老爸的故土啊，最重要的是住在当时的满洲的人啊，汉人已经比满族人多了啦，那住在移民到满洲去的汉人的土地被占据了，所以这些人很生气，我要回去啦，才唱松花江上的啦。最重要是后面有美国和俄国在撑腰啦，俄国鼓励中国该怕该怕，嘿，土地是你的，有什么占你啊？苏联为什么鼓动中国去和他打？嘿，地本来就挖被矮的呀、啊，我俄国要的啊，结果被那个罗马日本退啊，来叫中国去打。啊，美国呢？美国是已经知道东太平洋是我的没错啊，但是日本一旦拥有满洲的话呢，它就有石油、煤铁、有钢铁啊。不用三十年，伊都大汉了，要给他修补哦。我一定打架，不一定打得过他了。
趁他还没有壮大呢，老子先干你一下。所以因为这样，好几次的谈判，美国再三要日本，都只有一个条件，就是你退出满洲。日本都没烟呢，我退出满洲，我还有其他什么东西？其他都没有用啊，没有煤铁这些东西，没烟呢。所以你知道，在珍珠岛事变之前的一天一天，还在为了满洲的事情在吵架呢，美国和日本。美国和日本开战就是因为满洲的事情。如果不是美国插入满洲事件，这场战争也不会变成世界大战的规模了。所以很多人根本就不晓得，什么抗战的时候你都不谈美国和满洲的关系，日本和满洲的关系，你不谈这个，是根本就是找不到整个世界的原因，只是站在你中国自己立场在想事情。它是世界的问题而引爆的战区啊。但是日本在这个时候呢，所以高坂正尧说，高坂正尧认为日本犯了大错误，占领满洲是日本导致第二次世界大战惨败的悲剧的开始。高坂正尧很了不起的用一个眼光来讲，日本自从明治维新以后呢，国内的力量分成两种力量在矛盾着，一种是向外的力量，一种是向内的力量。向外的力量是什么？因为日本以前是一个海洋锁国的国家，海洋对他来讲是走不出去的国家。现在海洋它经过明治维新以后，它已经有军舰了，大量的军舰，而且这些军舰还实验打战过啊，还打垮了这个清朝的北洋舰队，还打垮了俄国波罗的海舰队，就全世界最几个大舰队之一啊，都被日本打垮了。所以日本觉得说，我们现在海洋已经不是我们的围墙了，我们可以向外一直力量一直出去了，这是向外的力量。一个向内的力量是什么呢？向内的力量就是说，赶快把我们内部搞好吧，让人民好生活吧，让人民过了富有的日子吧。我们物价不平衡啊，常常通货膨胀啊，日本的粮食到了冬天没有办法生产的，米不够啊，向内整理好啊。好，这些人国内吃不饱的就被送到满洲去了，满洲新占领的土地，去满洲开辟土地。这些吃不饱的日本人去到满洲，都是有浪人为主嘛，还有那吃不饱的饥民。占领满洲以后，哦，这里那么富庶，他不愿意离开。但是日本的外交系统，外交系统是理性的，他知道说日本现在和美国来打，不是美国的对手啊。而且呢，蒋介石的北伐已经使得中国的军阀时代结束了。日本在满洲不可能再享有像满清的特权，一定要妥协。所以日本的军人分成两部分，一部分叫石原莞儿，觉得说呢应该退一步啊，谈另外的合约。但是激进的说，我们一直都打赢，我为什么要退？对内的力量、对外的力量，两股力量互相没有办法团结，没有办法结合的结果，就像现在的国民党的郭韩之争呢，必败无疑，一败涂地，摸着鼻子爬到地上爬出来。你相不相信？世界从大地方看如此，小的地方也是如此啊，来不及了啦，是怎么样爬出来而已的，只有剩下这个方式啊。退回去，明天再讲，这时间再见，拜拜。Yeah.